苹果 iOS 15安装率达到近 20%，但不少用户遇到了早期问题。IT 之家10月1日消息，据移动分析公司 Mixmo 称，自9月20日更新发布以来，iOS 15的安装率估计已达到 19.3%。Mixmo 根据使用其移动分析 SDK 的网站和应用的访问量来衡量 iOS 的安装情况，因此该数据并非官方数据。到目前为止，iOS 15的安装率似乎仍比 iOS 14的安装率慢，这可能有几个原因，包括苹果为 iOS 14用户提供了继续接收重要安全更新的选项，iOS 15的几个功能被推迟，以及 iOS 15受到一些早期 bug 的影响，仍需要修复。例如，苹果公司表示，阻止一些 iPhone 13用户无法使用 Apple Watch 解锁功能的问题，将在即将到来的软件更新中得到修复。